人合作社哈，要怎么去有一个陪伴他的这个系统，然后让合作社比较容易运作。那这个短片我就不放给大家看了，这个网站其实大家可以上去看。那这个简单的来讲，就是说他这个影片主要是在像一个这样 TED 的分享会上，那演讲者在那边讲很多很多的话。那最重要的是说，这两个年轻人要找一个新的创业模式，就找了很久之后，他们发现我们每天都在买东西，那我们有没有可能去创造一个让这些每天买东西的人买东西的地方，而且是我们自己可以控制的，所以那是合作社的最开始的原因。那早期呢，其实这个合作社的缘起是因为一群人被长期剥削，那被剥削之后呢，他们在纺织厂，然后工作了老半天之后，一周领到钱，还没有出工厂大门，就有一个他们要买他们自己的日用品。那这个日用品呢，谁开的？这个合作这个卖日用品的这个杂货店，其实也是老板开的。所以到最后呢，他在还没有领到钱，还没有出到厂房大门口的时候，一半的钱又回到老板的口袋里面去。所以他们后来决定自己来开自己的杂货店，所以这个是合作社的缘起。那这个目前全世界有大概有40亿人都跟合作社有关系。其实合作社在全世界已经运作180年。那经济体系，一个经济体系，我们会有1、2、3、4这个部门，我们是把它编在第四个部门，跟社会企业是同一个部门。那其实我们希望来做的是，合作社是不是有一个好的陪伴他们的一个这样的管理，他们的贡献啊，管理这些合作社的社员，因为合作社的社员本身又是老板，又是社员，又是消费者，又是生产者，又是管理者，啊，所以有没有一个系统可以去做这些的记录？它跟 CRM 系统不一样。那所以我们从一个实际案例开始，因为我本身算是目前投入农业，好，所以我才开始会去思想说，我们是不是有一个合作农场？那合作农场呢，我怎么样透过合作社来让大家一起买？大家有一群人，他们需要自己健康的食物，然后跟各就盖一个农场，然后自己跟自己购买。那我们现在看一个场景哈，有一个社区，然后有一群人，他们现在常常会去跟友善小农去买他们的菜。那他们通常的场景是怎么样子呢？就是他们走周三会跟小农请小农去报你有多少菜，然后呢周四这个就把这些菜整理完之后变上周报，然后周五就让大家去订完之后是结单，然后周六呢大家菜就统一送到一个地方，然后顺便在周一的时候配送下去。那这个是我们常常在不管是 LINE 群组或是 FB 群组大家常常在玩的。但是这种的做法其实并没有对小农带来太大的帮助，因为小农困境还是在这边。那一般小农遇到困境是面积小、产量不稳定，然后多样性不足，市场被既有的通路商排除在外，因此要自己卖、自己贩售、自己配送，然后这个疲于奔命。那友善农夫的劳力、财力和技术都有限，缺少互助机制，所以他没有适当的也没有适当机器来充足机器使用和充足自己的知识来管理田地。那更吊诡的是，很多想要买自己在地友善产品的社区的朋友找不到合适的地方去买。那我们想要弄一个合作农场，就是说自己有一群有健康需要的人，自己开一个合作农场，然后自己想办法去自己去种菜跟自己买菜。那不够的蔬菜呢，我跳着讲，不够的蔬菜就跟外边的小农，你只要去认定他可以的时候就跟他买。但是你在跟在这个小农买的时候呢，你可能要亲自拜访，然后他要友善农耕，然后他要尽量减少塑胶使用，还有动物服务力也要优先。那对这些小农，你还可以做两件事情：第一个，你可以跟他收取15%的通路费；第二个呢，邀请他也一起进来，当做这个通路的老板。好，那这个系统其实我们要做什么？这个系统我们希望可以管理社员的贡献。社员哈，在这个合作农场里边，社员购买也算是贡献，来这边呢工作一个小时也算是贡献。那怎么计算点数？怎么合理的回馈？这是我们要记录的。然后第二个呢，就是让合作农场这个小农这个怎么加入？怎么上菜？然后怎么报他的单？然后怎么去配送他的菜来？然后再来让社员可以订货，然后再来是可以集货配送。那其实我们在思考是未来任何这种其实合作经济哈，可能会是在整个分享经济的下一波会更被注意到。2012年国际是合作经济年，好，那我们希望
未来的话，他是可以任何想要做合作的人都可以类似这样的过程去找到他自己的需求。好，那我们现在呢需求大概是我们需要，这个偷渡一下，我们需要系统分析、系统设计人员，还有需要线上的主机空间资料库，需要做系统整合，需要 UX designer， 还有如果你想要建立合作农场的人，请加入我们，就这样子，谢谢大家。那接下来的时间我要交给那个子瑜报告一下那个 game。嗨，大家好，我是子瑜。对，不好意思，我跟就是大哥借两分钟，就是报告一下那个一个 Cover Japan 的桌游。然后就是我刚刚在自我介绍有提到说，就是想玩桌游的可以来找我。就是今年的九月的时候，我在 Cover Japan 的 Summit 这边就是认识了一位就是 Cover 爱之就是名古屋 Cover 爱之的朋友。然后他就是做了一个桌游，然后叫做模拟游戏 CB Takers。然后我个人觉得它叫做“锤子与钉子”，我个人的翻译。对，然后它是一个很有自由度的桌游，然后基本上就是以嘴炮碾压一切，然后它是一个适合你发想，就是如何去解决一个专案，或者适合去发想如何去解决一个社会议题的一个游戏。那我稍微介绍一下，然后大概先跟大家说一下今天会做的事情，就是因为它现在目前的一些议题卡，就是我觉得比较偏向日本。就是会有的问题，那我希望说大家今天可以来跟我贡献，就是一些自己就是对于就是台湾这边可能会有什么样的议题可以去处理，用这个游戏可以去发想的，那大家可以集思广益，然后把我们的议题放到这个游戏里面，那明天在面海松的时候我们把它印出来，然后来玩这个游戏。对，然后总之就是大概会有4到6个人玩，然后大家都会拿到这个好啊卡，就是如果你觉得别人的 idea 很好的时候，就拿好啊，对，因为我不想翻成赞。然后如果你就是结束了一轮，你就可以拿到感谢的徽章，就是爱心，这是2分钟的，对，然后会拿市民旗，然后你会抽到3种牌，一个社会议题技能卡、活动卡，然后基本上就是如何就是大家会抽到社会议题，那你就可以用你的技能卡去。用你的技能卡去解决那个社会议题，然后那个技能卡可能是什么 AI 啊，或者是脸部辨识啊，或者什么，总之你就拿出那个技能卡对着那个议题嘴炮，就是说我觉得怎么样可以让小孩子不上学的小孩子，例如说我觉得可以用自动驾驶把这个小孩就是硬逼送去学校，这样子类似像这种嘴炮，那只要你同组的人都拿出好啊，那基本上这个就算过关了。对，所以这是一个非常嘴炮的游戏，所以会非常的好玩。就是希望大家就是有兴趣的话，可以大家一起来讨论。然后简单说，这个是一个例子。然后就是他这个玩家，他有一张就是乌鸦，就是日本很多乌鸦会一直吃垃圾，然后可以用一个物体识别的卡，就是如果说这边出现了乌鸦的时候，马上就滴，然后把那乌鸦赶走。对，好，结束了，来找我玩，谢谢。